不想看见你，放开我！你做戏什么？结婚了，你有爱人，放手做戏可？我做给你看。为什么要那样说我？为什么？对不起，孩子，孩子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我自己，无法不爱你根本不爱我，不过是你的一个棋子，是不是？都是因为你，都是因为你，我才受别人的唾弃，都是因为你，放开我！孩子，对不起。我爸让我用我一生来保护你。
海岛，海岛，怎么了？海岛，小贝不在家，我要去找他。海岛，你上车，我带你去找他。 谁呀？我去看看，这大半夜的。谁呀？海平，我宋思明。我送海岛来这儿住一晚上。哦。对不起。哎呀，怎么了？这么晚打扰你，该等你照顾海藻，先让他睡觉吧。有什么话明天再说。 我走了。怎么回事啊？你别问那么多了，有什么事儿那个明天再说吧哈。你睡书房，海藻今天晚上跟我睡。行了。爸妈，你们也睡吧，没事儿，没事儿的。 快先把衣服脱了，怎么这么凉啊手？来，快！来，趁热。 手冰凉的。哎，是不是晚上还没吃饭呢？把这些喝了，喝完再哭。有什么大不了的事儿？跟他分了，他老婆打你了，他打你了，你倒是说话呀！啊，你想急死我呀？我不是说了吗？你出了什么事儿，哪怕你杀人了，我替你坐牢，我替你顶着，但是你必须告诉我怎么了。 是小贝，小贝怎么了？小贝看见我们了。给堵床上了。好了，现在知道是吧？当初干嘛的呀？那时候不就劝过你吗？肯定会有这一天的，你不听。你今天什么都别想了啊，好好睡一觉，什么都不想。没关系，总会有解决办法的啊。可是小贝不见了，我回去家里面找他，他也不在。你说他去哪儿了呀？他们家就一个儿子，他不会去自杀吗？小点声，我该怎么办呢，姐？我给他打个电话。他手机关机了。 你等着。小贝看见海藻和宋思明了，给堵床上了。哎，你先别管这个了。小贝现在人不见了，手机也关了，海藻都急疯了。你快出去找找吧，啊！这大半夜的，他手机又关了，我上哪儿找去？那怎么办啊？
先别哭了，干正事儿。把小贝他朋友的电话，还有他办公室的电话给我。这个也是。哎，别睡了。这是小贝朋友的电话，你给他们打，一个个问，一定要把小贝找到。不合适吧？这深更半夜的，往人家家里挂电话，很快所有人那就知道了。你觉得这么做对小贝合适吗？那怎么办啊？小贝都是成年人了，也不至于为个女的跳楼吧？还是等等吧，免得人家本来没有跳楼的意思，经咱们一宣扬，还真跳楼了。老婆，这男人呐最要面子，里子伤了无所谓，这面子要是伤了，就真完了。睡吧，明天再说。也许明天小贝呢就自己出现了，给他留点时间和空间了。啊，睡吧，没事儿。不哭了啊！你到底出什么事情了？你跟妈说呀！妈，你没事，你回去吧，大半夜的，快回去睡觉。我睡什么睡呀？出了事情我怎么能睡得着？你们还是说出来听听，也许我能提个解决的办法。没什么事儿，真的。我要没猜错的话，海藻，刚才那个男的，你跟他的关系是不是不太正常啊？我看他是搂着你回来的。你跟小贝是不是断了？这么多天了，我们只见过他一回，还是上次我们来的那天。他回来了也没给我们打个电话，没来说看看我们。我昨天还跟你爸说呢，小贝这孩子一直很热情，平常还给我们打电话呢。哎，怎么这次我们来了反而疏远了呢？看样子，我果然没有料错呀。你们不说我也能猜个大概。不过海藻，我告诉你，小贝可是个好孩子，人好靠得住。你们交往时间也不短了呀，本来说今年都要结婚了，不能说散就散呐，人总是要讲点感情的。海藻，你千万不能糊涂啊！妈，你又把他弄哭干嘛呀？行，你走吧，我会处理的。我看你就是个糊涂人，替别人处理。你这逢场作戏，做得很投入啊。我提醒你一下，以后不打招呼的事儿，最好别做，免得不好收拾。我的意思你应该明白。
谢，我得回去，这一切都是我造成的，我不能躲在你这儿。我陪你。不用，我们两个的事情我自己解决。我送你到门口。哪儿去啊？哟，那个海藻还是回去。回去跟小贝道个歉，就说我没教育好自己的女儿，对不起她。路上当心点啊！快睡吧。我燃烧了翅膀，你却像风一样，那风铃在摇晃，倾听一种悲伤。我燃烧了翅膀，到不了你身旁，乘风依旧欣赏，回归到信仰。夜晚的没有多长，思念情绪在发狂，风筝一辈子只会为一根线在天空飞翔，你却剪断去找所谓天堂。我燃烧了翅膀，你却像风一样，那风铃在摇晃，倾听一种悲伤。我燃烧了翅膀，到不了你身旁，乘风依旧欣赏，回归到信仰。我燃烧了翅膀，你却像风一样，那风铃在摇晃，倾听一种悲伤。我挥动燃烧的翅膀，别走，到不了你身旁，你累了，需要休息，一会儿我走。回归到信仰。小贝，小贝，我们去医院吧。海藻很害怕，不知道小贝这样要烧多久，是不是该叫姐姐一起把她送进医院？可她有期待，也许下一分钟小贝的烧就退了，毕竟她还年轻。
没事了。去医院吧，啊，小贝，我求你了，我们去医院好不好？没事儿，烧是一种自我保护。今天你还是回你姐姐家吧，我想再睡会儿，睡醒了就没事儿。明天我给你买栗子，好吗？我爱你，孩子。小贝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
谢谢老公的蛋糕。我们以后呢会结婚，你叫贝利，你的儿子叫贝克鲍尔，你的孙子呢叫贝克汉姆。我呢就是一棵大树，我会发出好多的枝杈，每个枝杈上面都挂满果实。他们都叫我老奶奶、老太太。而你就是那个被我踩在脚下的根，我越老就被你拴得越深。我没办法放弃，我已经爱得一塌糊涂了。这么多天，海藻每次哭都是悄悄的，只敢流眼泪，不敢出声。他生怕自己的声音打破这种安静，让最坏的结局提前到来。然后他听小贝说：“海藻，我爱你。”以前小贝一直说海藻从不珍惜，听得太多了，以至于觉得这是自己应得的。然后就是在昏迷中，小贝说：“我爱你。”海藻怕小贝醒来，然后清醒地丢一句：“海藻，我已经不爱你了。”海藻拼命点头，拼命点头，他非常想答：“亲爱的，我也爱你。”可他就是说不出口。他觉得，他说的分量，与小贝相比，太轻，太轻。海藻有种不好的预感，小贝搞不好已经走掉了。那个他说的“我爱你”，应该是自己内心期待的幻听。先吃饭吧，我去把汤热了。
小贝。我要水了。海藻的心头好温暖。小贝遭受了这么大的伤害，却一如既往的心疼自己。这也许就是他的个性，很会疼人，一点都不像独生子女。可具体到海藻身上，海藻觉得小贝是真的打算原谅自己了。海藻都想好了，只要小贝肯原谅自己，哪怕是当牛做马，海藻都愿意。海藻要勤勤恳恳、任劳任怨地照顾小贝，以弥补自己的过失。而事实上，小贝并没有因此而忽略了海藻。去房间等我吧，我有话对你说。海藻，相爱是两个人的事儿。如果你不愿意，我也不能强迫你。但是我已经做过决定了，下面该你了。你想不想和我在一起啊？我想听你亲口告诉我，要还是不要？要。大点声。我要。好，既然你选择了跟我在一起，那你一定要答应我。别再见他，我的忍耐也是有限度的。如果再让我发现一次，我们就结束，明白吗？我虽然选择和你在一起，但是我没办法从心里彻底的原谅你，我做不到。所以我想我们应该有一段时间的磨合期，我希望你能跟我一起坚持一下。我知道，男人既然说了原谅，就应该彻底的忘记。可我目前真的做不到。其实这段时间，我也想了很多。每一段爱情也好，婚姻也罢，都不可能一帆风顺。这可能是上天在考验我，看我爱你
是否爱得彻底？我想是的。我会去把工作辞了，我就会去换一份新的工作。我们换一个地方住，剩下的事情我都自己去解决。小贝，我对不起你，但是请你原谅我，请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我以后不会了。小贝，我去看房子了，我不想住这儿了，要不咱们搬吧。好，搬。小贝，你快来看看呀！我们的花好像不行了，我们都没有给它们好好沤肥，水也是时浇时不浇的。小贝，小贝，明天还要上班呢，要不赶紧睡觉吧？你先睡吧。小贝，明天还要上班呢，赶紧来睡觉。得令。哎呀，你手别放我这儿，我会做噩梦的。你不放这儿，我会做噩梦。嘿，嘿，你摆弄它干嘛呀？都已经死了，扔了吧！啊！植物也需要爱来浇灌它呀。小贝，小贝，
要不咱们晚上去周围的商场转一转吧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植物可以买的。算了吧，买了还是会死了，死了还是会心疼。没有开始就没有结束嘛。小贝，说花呢？对啊，没有开始就没有结束。不就是去商场吗？去啊！等咱们收拾完就去，行吗？算了，不去了。乖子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去也是你，不去也是你，我就随随便便说句话，咱们现在不要这么敏感，好不好？好。以后只要是海藻的提议，小贝都说好。但此好与彼好大相径庭。带去看样东西吧，来。两人在街上走，小贝再也不会声色俱驾地跟海藻形容往来生肖，或者拉着海藻看他觉得有意思的事情。这个是香薰的，我想放在咱俩的床头，好不好？你应该会喜欢这个味道的。你要不要闻一下？小贝。宋思明特别忙，偶尔想到海藻，看他这么久不来电话，已经猜到些什么了。他想，该来的总要来，不属于自己的，也不能强求。小贝，小贝，你怎么了呀？啊！我看看，我看一下，小贝，快让我看一下，疼不疼啊？啊！你怎么了呀，小贝？你怎么了？啊！小贝，怎么了？你说话呀，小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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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干什么啊？小贝，小贝，你干什么呀？小贝，你帮我，帮我，小贝。
小贝这2天心情明显好转了。他下班的时候会带回海藻爱吃的糖炒栗子，坐沙发上看电视的时候就一颗一颗剥开来喂海藻吃。可现在，阴郁的是海藻了。我还要等多久，你才会吻我？行吗？走了。小贝，我在等，等有一天你和我说分手。你现在不离开我，是因为还不习惯。等有一天你有了勇气，我就可以走了。我不要你走，我离不开你。再给我点时间，我会把一切都忘了。我们结婚，我们结婚，好吗？好。海藻看到姐姐现在住的局促，再对比前一段住的大房子，他就觉得很抱歉。原本他不应该觉得抱歉的，可他还是心存愧疚。我就是过来看看你，什么好看的？什么都没收拾呢。那你坐，我给你倒杯水去。哎姐，你别弄了，我不喝。喝吧。哦，我算了。我想想看，那天搬家的时候拿了一瓶饮料过来，我在这儿。哎，喝这个。乱七八糟的，什么都没弄。喝这个。怎么了？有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拿下来。姐，我要结婚了。真的？好啊。跟小贝。那好，那什么时候打算办事儿啊？不打算办了，我们就领个证。那不办，不合适吧？结婚怎么说，那都是大事。而且，咱爸妈那儿你得回一趟吧？人小贝父母那儿你也不能不去吧？毕竟人家是独生子嘛。小贝说先领个证，其他的以后再说。那你怎么想啊？我无所谓。这哪能无所谓啊？这种事情得听老人的意见吧？啊！而且一辈子就这一回的，肯定得好好办一次。哎。那时候我跟苏春也是这样，觉着反正自己结婚，只要自己高兴就行了，没必要做给别人看。
真等到我把这个想法跟他爸妈一说，我才知道，哈，他爸爸妈妈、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盼他结婚盼好多年了，无论如何不同意我们不摆酒。结果没办法，跟他回老家，又是订酒席，又是发喜帖，又是摆酒，前后忙了1个多月。你不是不知道的吧？哎，我跟你说，别傻，别以为结婚就2个人，你情我愿拉倒了，这中间复杂着呢。结婚是什么呀？透露给你我的经验，结婚是2个家庭的结合，2方面社会关系的结合，你可得好好处理好，听见没有？可小贝说，先不告诉他父母，以后再跟他们说。小贝这么跟你说的？那他这不让你为难吗？他什么意思呀？他父母迟早会知道的吧？到时候怪谁呀？肯定不会怪自己儿子不懂事儿，只会说你这个儿媳妇不好。你可别一开始跟他父母就把关系搞僵了。姐姐，我过来人，经验不敢说，教训一大把，这种事情你不能妥协的。小贝平时做事挺周全的，这次怎么了？怎么这么不为你考虑啊？嗯？要说这婚，你先别结了，再等等。等踏实了再结，不急，啊？姐，我想赌一把。胡闹！你赌什么呀？拿什么赌？拿婚姻当赌注啊？不是我吓唬你啊！那些爱到不能自拔的人走进婚姻的殿堂，问题尚且一堆一堆的，别说你这带哥带搭的去结婚了，盲人骑瞎马，走一步算一步啊！开什么玩笑？你要不好说。你给小贝打电话，你说我找他，我来跟他谈谈。我的错我自己承担。你有什么错呀？就算你有错，无非你就是没告诉他。你没告诉他，因为你犹豫，是不是？不是因为你是我妹，我偏袒你。这种事儿，搁谁身上谁都会犹豫，都会举棋不定的。况且你又没嫁给他，你跟谁好，说白了那是你的自由，是不是？那些结了婚的呢，尚且都管不住自己出轨呢。别说你这还没结婚的，况且出了问题2个人一起承担，这才是对的，不是互相埋怨。哦，因为你犯一次错就一竿子把你打死啊！就算你要结婚，不是这么个结法，不是带着负疚感去结。如果你老觉着我欠小贝的，我这辈子要还给他，那郭海藻，我告诉你，你们的婚姻不可能幸福。因为婚姻要的是平等，是互相尊重。姐，可是小贝现在很痛苦，她的痛苦都是我造成的。不是你造成的，你别老这么想。过去的事就过去了，如果你永远不翻开这一页，下一页不能继续。而且你觉得你天天对他好，给他当牛做马，他就真的会觉得你好，会忘记吗？别一遇到事儿就抓住结婚这个救命稻草，就觉得万事大吉了。不是这样的，郭海藻。这个婚你们可以结，但不是现在。什么时候你们觉得互相能够坦诚地面对对方的一切，什么时候再结婚？因为我不希望你们欺骗自己，欺骗婚姻。海藻，过2天呢，咱们俩就看看那边的房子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嗯，来。
姐说，我们暂时不要结婚的好，再等等。你姐是怕失去你那边的大靠山吧？是我对不起你，不是我姐。请你如果有什么怒气，不要撒到我姐身上。放屁！我跟你结婚是我们两个人之间的事情，跟你姐有半毛钱关系吗？啊？你情我愿，他凭什么来干涉？还不是因为他拿了人家的好处，人家帮了他的忙，把钱给他拿了回来。我说错了吗？啊？你给我站着！我还早？你是以为我傻吗？没错，我是傻。我当初还替苏纯难过，替他鸣不平。你知道吗？他们看的都是我的笑话。海总，海总，我太冲动了，我不该说这些话，我不该这么说你姐。你开门啊，海总，海总。